大家好，这个墨兰呢，在现在这个阶段，基本呢都已经冒了很多的花芽了。那么在这个冒花芽的阶段呢，我们在浇水方面是不是需要注意呢？其实这个墨兰的话，在它长了花芽的这个阶段的话，它对这个水分的要求呢是挺高的，而且呢对这个湿度也是有所要求的。那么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浇水和给它补充湿度这方面呢，我们就需要注意一些了。尤其是它这个花芽在拔高到十厘米左右的时候，尤为需要注意。像这一个花芽呢已经长出了有五六个厘米了，那么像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给它浇水就需要注意啊，一定不要把这个水呢给它浇到这个花芽里面，因为这个花芽它的苞叶呢是比较原始的，如果把这个水呢流到里面，而且这个水又不怎么干净的话，就比较容易导致这一个花芽出现这个感染，而导致这个腐烂的现象。所以呢，我们浇水呢要尽量避开这个花芽啊，往它的花盆边缘慢慢的浇灌就可以了啊。这个阶段的这个兰花呢浇水一定要小心一些。那么第二个，给它补充这个湿度的时候呢我们难免要用到这个喷壶啊，用这个喷壶在它的旁边啊四周啊喷洒这个水雾，那么就难免会喷到这个花芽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喷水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给它往这边喷的时候啊，用手遮挡一下，不要喷到这个花芽。这个花芽被水喷到很多次的话呢，就比较容易出现这个腐烂的情况。如果是不小心给它喷到的话呢，那么就用一个干纸巾把它擦干，因为这些水呢，我们不能保证它是100%的无菌的啊。这些细菌一旦侵害到这个花芽啊，就比较容易出现这个腐烂的情况。如果是实在控制不住自己的手，而且呢这个手又抖的话，又怕给它浇到这个花芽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在水里面啊，也就是这个浇花水或者是喷洒空气的这个水里面加上这个多菌灵啊，给它预防性用药的话呢，能够大幅度的减少这个腐烂的情况。好，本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